我是主播，我专门干这个的。你来我直播间加我微信行不行？帮推你销是吧？啊，不是推销，就是介绍嘛，真真正正可以帮助你。啊，你来我直播还行间，吧。对，你来我这边斗鱼搜索橙子，然后你加屏幕上面那个微信，百万主播有保障哦。来来来，给你优化电脑，增加帧数，兄弟，给你打8.5折啊。斗鱼是吧？啊，对，斗没鱼，事。对对对，有人来了，先打架。不知道门外还在里边啊。来了来了来了！别说话，别说话。那被你这么一说，嗯，我还上电视了是吧？是的，你没发现我听脚步听得比你好吗？我们这个套餐里边包含这个调脚步啊，不贵，不要100万。就娱乐，娱乐更得要了，谁不想快快乐乐的娱乐？你死了娱乐啥呀？是不是？你得杀人才能快乐呀！不贵不贵，没有你想象那么贵。就说，哎呦，我又不是专业的，我调就是属于咱们平民娱乐用的啊！对对对，价格也是非常的亲民，适合每一个人。不要说没有必要啊！说啥来着？橙汁，吃的那个橙汁。咱们都直播间大部分都是哥们儿啊，那女孩子给自己买个口红，对吧？买个化妆品，买个护肤品。咱男孩子说实话也没啥这个可以值得让自己刺激到自己的开心的地方。那么增加一神下帧秘数嘉宾橙子，啊，对对对，增加一点帧数，那么自己也会舒服一点。所以说，咱们男孩子还是要对自己好一点，好一点，真的。咱们男孩子也需要这个精致啊，也需要这个仪式感，什么东西也要考虑一下体验，不要出出糙糙。